三万，你这天要干啥呀？啊，要气死谁咋的呀？你说那天你咬的啊？我让你给你妈一个交代啊！你这糊弄谁呢？这啥呀？啥意思呀？啊，行，拿就拿吧。那能不能拿个好的？瞅你咬的啥样了？霍霍谁呢？一天没数了是不是？啊，瞅我，翻白眼瞅我啊！不乐意了？给你气够呛。